也查不好线了，是吧？三。这个坑跟原来是干嘛的？原来是平地吗？还是原来是平地种的？原来都是平地的，红种地。它跟这个土方原来是一个结构吗？不是，土方是那边不是正在下地基吗？土方是那边拉出来的土运到这边的。孩子大概是五点多点挖出来的，这后三个孩子大概都是七点多八点的时候挖起来的，相差两三个小时，光听说多小时两百了，你自己想想。孩子是你家的是？那是我侄子呀。三个孩子，当时我大哥还说三个孩子还有一点温度，他的关节还是软的，关节还是软的，还是有温度的。开发商现在就没见，就没露头，开发商也没给我们任何答复。我现在最大诉求就是把我那个侄子给拉回来，剩这一把。我那个侄子现在到底什么样，我还不知道呢。